早上好，我的祝福连缀着满心愉快，第一个跑到你身边，将快乐的音符送给你，将真心的问候献给你，祝你小暑节气安康幸福快乐每一天，送给你22朵玫瑰，一定要收下哦，玫瑰代表最珍重祝福，请接受我最真诚祝福，祝你永远幸福快乐，将这些花送给你在乎的那些人们吧，这些代表着健康好运快乐，让我们把健康送给大家，让他们福寿吉祥，把好运送给大家，祝他们事业恢宏，把快乐送给大家，使他们开心快乐，把祝福送给朋友，让他们财源广进，让朋友们一切顺利，财源滚滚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